朋友们，为了台湾人民好啊，就是祖国统一的问题也不能再拖了。为什么呢？我今天给大家呢掰开了揉碎了深入的聊一聊啊。我个人认为，如果台湾问题越拖延的话，那台湾被打成一片废墟的这种危险性就越大。为什么呢？很多人呢一直有心理安慰啊，说台湾解放不急，拖一拖呢，说不定形势呢就变好啦。大家心平气和的坐下来签个协议，皆大欢喜。但现实却是每拖一年，岛内的教科书就会少几页大陆的历史；每拖一年，美国和日本就多几次军演，多部署几套新玩意儿；每拖一年，大陆年轻人对和平统一的耐心就会少一分，觉得再谈下去纯属是浪费时间。这一代人有没有胆量，有没有清醒，去把一个早晚解决的问题尽量的在可控成本之内解决？否则等到下一代动手的时候，可能台湾岛上的大楼、工厂、港口却已经成为一片废墟啊！再指望靠拖出一个温温柔柔的统一方案已经不现实了。拖出来的不是和平，而是更难啃的硬骨头。看历史啊，最怕的不是犯错，而是明明知道问题摆在那里，只想着再等等。清初那段关于台湾的故事就是典型的教训啊。当时正式政权盘踞台湾，清廷手头的事儿太多，内地要稳定，三藩要平定，于是台湾问题一拖再拖。郑成功在1661年拿下台湾以后，清军不是没试过动手，只是几次出海因为海况恶劣，加上战场经验不足，收效甚微啊。等到1673年三藩之乱爆发，朝廷的资源彻底的被内乱拖住了，台湾这块地直接被边缘化。郑经趁着清廷顾不过来，反扑福建，把战线推回到大陆沿海，整件事从一岛之争变成了海峡两岸的拉扯。直到1681年三藩之乱平定，清廷才重新把目光拉回台湾，启动了系统性的收复计划。1683年施琅在澎湖打赢了刘国轩，8月拿下了澎湖群岛，10月郑克爽投降，台湾纳入清朝的版图。这一仗有个关键的特点，战场主要集中在澎湖，台湾本岛避免了大范围的摧毁，算是以较小的破坏完成了统一的历史版本。如果清廷再多犹豫几年，正式与外部的海上势力重新勾连，并不难想象啊。那样的话，清军面对的就不是一支相对孤立的地方政权，而是背后带着外国的舰队、外贸资源、外援武器的准海上联盟了。到那一步，要么迟迟不敢动，要么一动就是大规模的海战、岛上的血战，代价指数级的往上跳。清廷当年的犹豫让自己晚打了20年，如今如果再复制这套路径，只不过把冷兵器时代的拖延换成了高科技时代的自我消耗。更重要的是，历史证明了一件事，领土问题不会因为拖延自己消失啊，只会在拖延当中长出更多的外部变量啊。当年是有可能被荷兰重新插手，是有可能被海盗海商撑腰，今天换成美国、日本和各种军事同盟，本质没变，只是火力强度完全不在一个量级了。越迟解决，对方的防御越完整，精神动员越强，背后的靠山越多，最后只能通过更高烈度的手段收场。历史不是用来装饰的，它已经明确地告诉当前的这一代人，再以为拖下去就能换来成本更低、更柔和的统一，只是在给下一代准备一场更难收拾的仗。拖到下一代，统一的战场烈度将大大增强。现实情况是，只要统一继续往后拖，战场的形态就会发生2层的变化。一是技术层面，二是介入力量层面。过去几十年，美国对台的军售从传统的战机、导弹、雷达一路升级到各类的精确打击武器和防御系统。到了最近几年，豪猪战略被提得越来越多，意思很明显啊，把台湾武装成一个浑身是刺的堡垒，哪怕不能长期对抗大陆的整体力量，也要在第一波冲突中尽可能的拖久拖疼你。
再往后，美军又提出地狱景象的构想，用廉价的无人机、无人艇、布雷系统在海峡制造高密度的攻击环境，目的就是让登陆变成一场血本极高的硬仗。公开报道显示，这套构想不是纸上谈兵啊！2024年，美军已经开始推动相关计划，到了2025年，部分的系统就要落地部署了。台湾地区也在采购各种无人设备，与美方展开合作。这就意味着，只要时间再往后走几年，这个地狱景象的雏形就会越来越清晰。海面上大量的无人艇布雷，空中各种侦察与自杀式的无人机盘旋，海峡被装进一层又一层的电子感知火力网。对登陆部队来说，这不是打一场传统意义上的决战，而是要在一片充满着传感器和自动化武器的区域里边硬闯了。再加上岛内自己在布局的所谓的豪猪战略，各种机动发射车、隐蔽阵地、地下设施配合无人系统，一旦开战就意味着多线多点同时交火。拖延时间越久，这类体系就越完备，作战的软件就越智能，彼此之间的联动就越顺畅。这个逻辑不难理解吧？今天看到的是样机和实验，5年以后就是成规模的应用，现在还是零散的部署，10年以后就成了成体系的综合防御网络。介入力量方面变化更明显。1979年中美建交，美国从台湾撤军，这并不意味着从此退出。几十年下来，从军售到顾问，从演习到情报支持，台海已经被纳入美国整体亚太布局的一环。最近几年，日本在这条线上也明显靠前了，无论是基地建设还是与美军联合演习，台海方向已经被频繁点名。公开信息显示，日本和美国在2025年还计划扩大联合演习的规模，演习的项目也越来越贴近实战。只要反应稍慢，冲突范围就会向外围蔓延，变成多国多点的复杂对抗。到那个时候，谁还指望打一场精确、短促、控制损失的战争呢？难度可想而知。更严峻的一点在于核风险，各方的公开研究都在反复强调，美国不会轻易动用核武器。这并不代表核这个词儿不会挂在所有参与者的心头。一旦台海局势失控，美军的基地、舰队、盟友都卷进来，战略武器就会自动被纳入推演的范围。各方都得考虑一件事儿，哪些行动会被对手视为突破底线，技术不会为任何一方停下脚步，外部势力也不会因为大陆的耐心更足就自动收手啊，反而是时间越久，各种部署越完备，真正被时间掏空的反倒是大陆。实现低损伤统一的机会窗口，下一代可以选择统一路线。很多人讨论台湾问题时，很容易掉进一个误区，觉得时间站在自己这边理由呢也不难想象，大陆的综合实力在上升，经济规模更大，军费更多，科技进步更快，所以拖一拖好像也没有关系嘛。反正实力差距迟早会被拉开，没错，大陆这边的硬实力优势是扩大的，但另一边台湾内部的气候、社会认同和外部依赖也会随着时间变化，而这部分的变化直接指向一个现实，和平统一的基础在不断的流失。过去几十年，岛内的课本不断的修改，历史叙事一点点的往本土化方向挪。对年轻一代来说，大陆是个抽象的政治实体，而不是血缘历史和文化一体的自己人。公开调查显示，2000年以后，台湾地区的自认北地人的比例持续上升。岛内不断的强调，任何统一都必须在民主和自由的前提下完成。表面看是强调程序，实际上却形成了一个高门槛。只要多数民意被长期教育塑造成更倾向保持现状，甚至是法理独立，各种公投选举、舆论操作就可以源源不断的把统一往后推。与此同时，大陆社会内部的情绪也在变化呀。各种民调和舆论观察都在指向一个趋势，年轻一代对台湾问题的耐心在减少啊。老一辈还会强调打不得的，能谈就谈，但越来越多的年轻人会直接说，如果和平统一没路，那就换种方式吧。两岸之间的这种情绪错位会直接推高未来统一的刚性。当大陆这边越来越多的声音认为谈不到一起去，而台湾那边继续在课本和媒体里加深本土化，统一就可能从可以谈的选项变成迟早要迎来的任务。到了那一步，就算中央层面依然希望用尽可能温和的方式解决，社会压力也会迫使决策更加坚决，更加少有余地。台商在过去几十年大量的西进大
大陆产业链深度绑定，说是共生也不为过。问题是当关系紧张起来，这种绑定就不再只是互利，而是变成了有巨大风险的牵绊。2016年之后，台湾当局不断的提醒企业要分散风险，甚至把去中国化写进政策目标，但现实市场规律摆在那里，大量的台商仍然选择留在或者是继续深入大陆市场，拖到下一代，这种纠缠只会更深，产业链更复杂，全球的资本参与的更多，任何一次大规模的冲突都会直接牵动国际市场，对方就更有理由介入了。这一代如果继续习惯性的往后拖，把所有的难题都丢给下一代，等下一代真正坐上决策位置时，他们面对的不是是否统一的选择，而几乎只有如何在紧张对抗下完成统一的选项。和平协商的空间被一点点的压扁，不解决不行，想温和解决也难。岛上的城市基础电子设施、电子制造业、港口、航运都在未来的战场上成为不可避免的牺牲品。统一的大局也许能够实现，但统一之后要面对的是一片被战争深度撕裂的土地，一个对治理难度远远超过今天预期的社会。越晚统一，台湾全岛就会越被打成一片废墟的风险越大。大家同意我的判断吗？为了台湾人民的福祉，还是早一日的完成统一为好啊！点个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聊。